Kia Stinger 3.3T GTAWD， 在台湾的车市是个非常特别的存在。235万9，顶级车型不算便宜，但他买到却是欧系车373万 BMW M440 的水准。在未来，如果说全世界哦只剩下电动车的话呢，这台车我还是会怀念它的。自己超驾、个人用车的那种感受呢，全部都灌注在这台 Kia Stinger 里面。新增的23年式的这个墨碧绿，非常非常的漂亮，让它有一种欧系跑车的感觉。而且呢，它整个车头的设计，招牌的虎鼻式的水箱护罩，还有这个引擎盖的散热式孔，不过呢，这本身并没有真的开孔了。它的大灯也是复眼式的，它还有呢车速转弯以及自动启闭。它搭载是呢马牌的 CSC5 哦，而且呢19寸的铝圈前后配，而且呢它的刹车也是呢对向四活塞 Brembo 的大卡钳。尤其呢它这个尾灯的设计呢，从之前小改款之后呢，它呢变成了一体贯穿式的，里面的灯组的组合也有所改变，双边各双出的排气管呢，这个都是真正的排气管的设计，不是一个室盖，更不是塑胶的。按一次，接下来把这个后的这样按住，等3秒钟自己发动引擎了。这个好处是呢，如果当你今天的天气非常热的状况之下呢，可以在车外直接遥控把里面的冷气先打开。 NAPA 的真皮的座椅，8项的电动可调，还有4项的腰靠，这个地方呢，如果你开到 Sport 模式之后呢，它会自己帮你夹紧。麂皮设计，红色缝线，铝质的门把，软质材料，前后加起来15支的 Harman Kardon 的音响。我们把它熄火之后，方向盘自己往上移，椅子往后退，然后呢，当你把它关起来之后，它自己有迎宾模式，前面双座椅都是有加热跟通风，而后面的座椅呢有加热，这个是很多欧系车所没有的。它有选配的素黑的跑车套件，所以前面这里软质材料，红色缝线，尤其最重要的视觉焦点就是这一块麂皮的中控台的包覆，上面也有红色缝线，让跑格整个都出来了。它有油温，还有呢扭力以及呢涡轮增压值，在现在很多跑车里面呢都没有原厂就有这个表，其他则是像跟车啦或是一些的设定。不过呢，它这个7寸的中间的显示幕呢则是全英文，它的抬头显示器呢也是原厂标配的，不用选配。8寸的数位多媒体屏幕，它 Android Auto、 Apple CarPlay， 当然它也有原厂就有，没有因为晶片短缺被偷掉的360度的环境，而且呢是多角度。它的轴距呢，因为长达了2.9米，所以呢，它后面的腿部空间还有一个拳头、两个拳头左右。前面的椅子呢也有内凹，头顶空间比较多人在意，因为呢溜背设计哦，而且这边呢并没有很刻意的凹陷，所以我的头顶空间大概剩下3个指头左右。虽然说后座呢没有通风座椅，但是呢它是有加热座椅，这设计非常非常的不错。而且呢后面的这里除了说可以调冷度之外，也能够调暖度，它中间的这个鞍部就比较高，所以呢坐在中间的话呢就会稍微有点辛苦，有点像骑马一样。它后面呢标准的置物容积呢来到了406公升，可以一口气呢扩升到了1114公升。它是个跑车，但跑车呢它后面这边呢，我觉得它有不逊色于 shooting brake 或是旅行车的置物容积。它的马力呢达到了366匹，而它的扭力呢则来到了52公斤。而且呢它的52公斤的扭力呢，从1300转就能够发挥全速的扭力了，这个非常非常的棒。原厂就使用上这个跟改装车非常像的涡轮细胶管，这个本身呢以前是改装车才会自己去改的，再加上前方这里呢它也有这个铝制的涡轮管，加上这个拉杆的设计，整台车呢都是为了跑房车的设计。虽然今天下大雨，但是来体会这个 Kia Stinger 3.3T GTAWD。其实我觉得4轮驱动真的是呢，可以让它366匹跟52公斤的扭力呢，非常放心的传递在地面上。其实它长按这个 ESC 按钮啊，一直按着，它这个启动两个东西，第一个是呢防滑，还有 ESC 呢全部关闭，让这个4轮驱动的 Stinger 呢，甚至可以玩起甩尾来。第二个是呢，它能够启动所谓的 Launch Control 模式，
让你的0到100的加速呢，可以达到4秒9的威力。Launch Control 不是每一台跑车都有，更不用说了，把防滑还有 Traction Control 完全关闭的自我选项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全力踩油门还是有一定的扭力、一定的冲劲，但是呢，整体来讲呢，动力呢还算是蛮线性的，很狂暴，就那种狂暴的线性的感觉，速度很快，贴背感有。但比不上他们的 Kia 的 EV6 电动车，但是已经有那种感觉了。虽然说呢，最近也传出说了，未来可能这个 Kia EV6 GT 呢，很有可能呢来取代这个 Kia Stinger 的旗舰跑车的位置。但真的，在这个汽油车，尤其这个 3.3 排气量这么大的双涡轮车，行将被消灭之前，这台 Kia Stinger 我认为是呢现在韩系车里面跑车的一个精髓。跑车里面呢，涡轮增压、后轮驱动或四轮驱动，排气量又大，而且呢没有任何的油电或轻油电的辅助，完全给你的是呢那种汽油车的那种涡轮车的快感。真的，这样子的车真的几乎快要没有了，而且呢它还能够把防滑的给完全的关闭，真的能够自己操控的跑车真的已经不多了。它虽然说不是像休旅车或像他们 Kia EV6 电动车那么样的家庭取向，但如果你想要有一台车，它是能够外表看起来有那种500万身价的感觉，底盘它有那种 BMW M440i 的感觉，再加上它的马力呢超过了300匹以上，而且达到了52公斤的扭力，这台车真的能够满足你对于一台 GT 房车的一些幻想跟期待。接下来感受一下呢，这台 Kia Stinger 呢它的后座的感受。我觉得它空间很棒，而且它配备了整台车的15支的 Harman Kardon 的喇叭，音响很不错，而且后座呢还有电热毯。但是这种跑房车呢最怕是两个事情，第一个就是呢后面的排气管的声浪的共鸣声会不会太大声。现在是开在这个 Smart 模式里面哦，后面这样急追油门，其实呢它排气管的声浪还真的就是比一般的车来的大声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很多人宁愿去买这个宾士 S Class 而不买玛莎拉蒂、那个 Ghibli 或是 Quattroporte 的关系，因为呢，后座如果是一个后座买家的话呢，排气管的声浪偶尔会造成你一些困扰，那种共鸣声。第二个是呢，它的避震器的弹跳感，它的轴距2.9米呢够长，所以我觉得后座那种弹跳感以及那种你知道吗，那种前后那种跷跷板效应其实并不大。所以简单讲呢，这个后座本身，如果你是要载家人、载你老婆、小孩、载长辈坐到后座 ，OK。但如果你是要把这台车拿来当成一台所谓的房车，哦，载着你的老板、后座买家买的话呢，我个人觉得就稍微不是那么适合。知道我最近在下班之后呢，会化身小厨娘来帮我舒压一下。不过不要变成地狱厨娘，就靠一小罐就可以了。它是谁呢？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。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。当你在煮菜的时候，如果加过量重咸的话，这点烤比不说呢，还会让你的夫妻之间有没有可能会失和。不止调味重要，当然你的里面的营养价值绝对不能少的。里头有很多像是呢这大干贝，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而另外呢还有很多啊，刚刚讲的是鲍鱼，现在讲的是干贝，因为干贝的部分其实它是大多数我们听到的牛肉、鸡肉等肉类，它的蛋白质是超过3倍之多的，里面还有植斑，它可以帮你补充你的胶原蛋白，让你看起来真的是水当当。最顶级的豪车试驾 ，Quattro 四轮驱动，真的就算是这么湿滑的路面啊，400匹啊，51公斤的扭力啊，开起来其实真的没在怕的。最热门的新车尝鲜。没有再客气的，他这个就直接甩尾了，踩油门，他直接进入甩尾模式，再踩，很灵敏。最实用的空间展示，这么拉起来不费力的，这边哇，超级深的置物空间，它的真正的微距呢是这一根。每周一周五晚间9点，别忘了 YT 搜索中天车厂家。每周三套灯到这里掉，猪猪哥来聊车，陪你一起来直播。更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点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
能够及时补充抗菌液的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，让防疫变得更方便更安心。一天你用两